菩提心就是觉悟的心，不染着的心，是不动不摇，不生不灭的。修行的目的就是要成就无上正等正觉，希望成无上正等正觉，就要发菩提心。佛法八万四千个法门都是加行，目的都是在使我们发菩提心。菩提心就是道。即菩提是觉，觉的意思。好，那菩提心就是觉悟之心。这从两个样态来看，第一个从凡夫边，第二从成佛的目标来看。成佛，佛已经圆满的觉者，所以它称为觉，也称为菩提。所以它所证觉的那个地方叫做菩提树，好，或菩提道场。那其实这是我们修学的目标。但是现在我们虽然佛跟我们讲众生都是未来佛，但是我们必须要修学，所以我们要从起点开始走。所以我们出发菩提心，就是说以成佛为目标，但是我们要反过来想，我们成佛之后要做什么？我们或许都有一个既定的答案，我就是要广度众生。其实这个因果可能要稍微厘清一下。佛是因为不断的广度众生而成佛，而不是成佛之后再来广度众生。所以回到我们现前的生活来看的话，就是我不断的要修行六度，要行菩萨行，历济有情，我才能成佛。这就是出发菩提心而成为行，而成为愿，最后真正的跟佛一样的菩提心。菩提心即是清净心，也就是《金刚经》所说的无住心，因无所住而生其心。想达到这念心清净，就必须要有种种助缘，帮助我们发菩提心，种菩提种，开菩提花，结菩提果。这个助缘就是戒行。十方新闻记者赖一荣，台北采访报道。